咳嗽咳不停，喉咙痒怎么办？可以吃什么？通常一咳嗽就会看医生的人不多，因为症状初期都只是喉咙痒痒的，慢慢的、渐渐的才会越来越严重，所以当它很严重的时候，已经无法控制跟驾驭咳不咳了。当咳的肺都要爆炸了，自己痛苦又怕吵到别人的时候，有马上可以能够瞬间止咳的方法，是大家都想要的，但答案是没有，只有预防胜于治疗。还有建议一定要看医生。咳嗽的时候，任何喉片、喉糖都不要吃，这些舒缓定只能瞬间舒缓，过不到一会儿咳嗽咳不停，喉咙痒越来越严重，还是会发作。那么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只要初期开始有喉咙痒的感觉的时候，就认真改变一下生活小习惯，通常3天到1周就会好，其实不难，但是要很注意咳嗽怎么办。每个人都有咳嗽的经验，从生理学的观点来看，这个动作代表有2种作用，一为防御性功能，另一为反射性的功能。我们知道一个人每天吸入大量的空气到肺部内，其中含有大量污染物或细菌，这些有害的污染物会被我们人体的防卫体系清除及排出。这个动作就是防卫体系的一个步骤。体内器官，尤其是呼吸器官，含有很多咳嗽刺激接受器，一旦这些接受器受到刺激时，就会产生咳的反射作用，而产生咳的动作。咳嗽虽然不会要人命，但却会干扰到个人不知如何因应怎么办的问题，生活品质都会被严重的影响，包括晚上睡不好，无法专心工作或念书，厉害的甚至会引起胸痛、腹痛、头痛以及尿失禁，导致人际关系生变。临床上许许多多不同的原因都会造成，牵涉到的器官从呼吸道、耳朵、鼻子，甚至肠胃道都有可能。因此咳嗽若没有透过医师详细的问诊与确切的检查，通常不易找出真正的病因，但也唯有找出真正病因，对病下药，才能药到病除，远离恼人的咳嗽。否则单纯对症下药，有可能一时缓解了症状，但却延误疾病的黄金治疗期。尤其是大家闻之色变的癌症，一般急性咳嗽大多因为发炎，例如感冒、肺炎引起，其他原因则包括吸入异物、刺激性气体、过敏原或者心脏衰竭引起的肺水肿等。超过3个礼拜的慢性咳嗽通常病因不易察觉，唯有依赖有经验的医师帮忙找出真正的原因，方能解决恼人的咳。而慢性常见的原因包括抽烟引起的慢性支气管炎、鼻涕倒流症候群、胃食道逆流疾病及哮喘等。其他不常见的原因包括服用某类型的高血压用药、心脏衰竭、支气管扩张症、肺结核、肺纤维化以及高居癌症死亡率榜首的肺癌。咳嗽咳不停，吃什么比较好？冰热甜炸辣不要碰，咳嗽期间只喝冷开水就对了，尽量40至60分钟就一杯约300 cc， 慢慢喝下。喉咙痒想咳的时候，就也喝1-2口冷开水。再勤劳一点的，就药房买罐 B 群或吃维他命 C 补充营养。不要喝冰的跟热饮，冰的就不用解释了。热饮的部分，热水、热汤、热咖啡、热可可，甚至是粥、汤面、泡面的汤、火锅都不行，通通不行，只能喝冷开水。
也就是常温水。原理很简单，就跟皮肤干燥的人一样，喉咙也是，它都发炎了，再喝热的，只是几秒的舒缓，但其实更刺激它会更前就会喉咙痒，痒就会咳嗽咳不停。如果又是要靠说工作的朋友，因为喉咙已经很前了，说话又吸进空气，就会咳得更厉害，又喝热饮，于是不停的循环就会严重至极，感冒流鼻水才喝热的。咳嗽千万不要窝，咳嗽不能吃什么呢？水梨、橘子、西瓜、香瓜、哈密瓜、苦瓜等等，堆瓜、白萝卜等等。总之，凉性食物对气管不好的不要吃。芒果、奇异果、香蕉、竹笋等等一堆会引发过敏源的不要吃。严格说来，水果都会冰。期间暂时几天不要吃水果，尽量不要吃甜食。甜食会让喉咙一直有些小黏膜，就会一直想咳嗽。可以的话，在完全好之前，甜食都尽量不要。喉糖、薄荷糖、罗汉果、枇杷膏、膨大海，通通也不要。吃的时候不咳，吃完过30分钟咳得更严重，可乐加热这种更是不可。真的不知道谁想出来这害人的方法。不冰的茶，不冰的果汁，想多咳几天就喝吧。每天有喝咖啡习惯的，要么忍耐3天，要不嘛就等咖啡稍稍冷了，不加糖，